爸，妈咋舍得嘞？一个比好多些了，有到底？比1000块钱了。1000块钱。嗯。我个傻逼啊！一股的贵啊。给我的财神选些的，给他拿到我给他。你这是首页拿到个？嗯。国防科技大学中国硕士，还可以当啊。嗯，国防科技大学，中国硕士，一个教授快过了，这个是电子笔的，要不可以嘞？要不可以买了，我咋扯的？要不可以，要不可以，要不五不可以了，要不可以买了好吗？五不还买呀？我有钱呀。嗯。来，给五个拿笔，你们院里拿个笔带到给五个去的，笔带到院挂的，一点嘛，要不可以，好吧？一点嘛。要不啊，还加的去了？没得加的嘞，老吃人看到人呢。啊嘞，一点嘛。8百块钱喽，我这儿。六百嘞，还少你点嘛？少你点嘞，我再拿多个嘞。600块钱啊，我本出600。嗯，感谢嘞。